男子正在教女子玩滑板，突然女子刚跳了一下，就瞬间右手捂住胸口。男子见状拍拍她，怎么了？女子没有说话，只是默默比了个手势。男子没在意，而此时女子看似非常痛苦，嗓子像被什么东西卡住一样，不停咳嗽。下一秒，女子立即蹲下身子，甚至直接双腿跪在了地上。紧接着，女子猛一抬头，一手捏着嗓子，而旁边3个人玩的却不亦乐乎。这时，女子想起来，但她难受的四肢无力，突然看向远处的3人，然后伸出一只颤抖的手。没想到是一早的男子率先过来，接着伸手去拉女子，可女子却拒绝了。男子只好给她竖个拇指。这时，女子准备起身，抬起一条腿后立即摘下头盔，然而没撑住又摔下去。紧接着，她终于站起来，然后摇摇晃晃地走向一旁。就在这时，女子没撑住，突然摔倒在地。只见女子双手捂着胸口，难不成是心脏病发作了？此时走过来一个人，红衣男去捡滑板回来，问了一下女子，但女子再次伸手拒绝。接着，女子就大口大口地喝水，但喝完后还是不停地捏着嗓子咳嗽。5秒后，女子貌似在和谁招手，又好像要表达什么。突然，女子又开始起身，她跪在地上面朝3人。此时，请看女子的手，好像要去拿什么东西。男子看到后，伸手安慰一下。就在这时，女子竟然在地上爬着走，她伸手就要抓什么，但被痛苦的神经打断了。停留片刻后，又开始爬，直到爬到他们跟前，眼前的3人才立即跑过去。但3人不知道女子怎么了，呆呆地站在那。接着2名男子就蹲下安慰，而红衣男子就立即打电话。2人慢慢将女子搀扶起来，刚走了2步路，就又倒下了。看着女子的痛苦，3人很是着急。接着白衣男子也掏出电话，随后2人再次试着搀扶女子，可这次明显比较费劲，但好歹还是站起来了。随即男子就紧紧抱住女子腹部，用汤姆立克法急救，但明显男子力气太小了，根本抱不起来女子。众所周知，汤姆立克法急救是需要一定力气的，所以这名男子也不行，只能这位红衣男来执行。红衣男立即抱住他腹部，然后使出浑身解数来施救。此时可看到3个人分工有序，一个用汤姆立克法急救，2个在拨打急救电话。在经历了几个回合后，终于女子从口中吐出一个白色食品，白衣男子随即蹲下查看，原来是口香糖。于是男子便拿起来跟他们讨论，没想到这玩意威力这么大。所以阿峰想说的是，户外运动要小心，吃口香糖更要注意，尤其是小孩，而且成人在吃口香糖的时候也要注意，千万不要做什么剧烈的运动，这玩意一旦卡住嗓子，那将是十分难受的。阿峰就以真实经历告知朋友们，希望大家看到此视频多多转发，让更多人了解安全意识，了解汤姆立克法急救。我是阿峰，下期精彩继续。